有种秀腿叫杨幂的八字坐，腿间连张纸都放不下，普通女星做不到。杨幂是不少人都很喜欢的女艺人，不仅颜值出众，而且还是一位身材很好的女星。前段时间杨幂现身活动的穿搭就引起了不少网友们的关注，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她的一身穿搭造型吧。而这次杨幂的穿搭选择了黑白色系，很清爽减龄，凸显出时尚靓丽的感觉。不过这次杨幂的八字坐却引起了不少人的关注，很好的秀出了她的长腿不说，而且还呈现出腿间连张纸都放不下的感觉，普通女星做不到。作为时尚达人的杨幂可绝对不会放过凸显时尚的时刻，这次她选择了一款今年大热的低饱和度的打底衫作为打底，像这样的叠穿也是近年来的流行趋势，令造型更加有层次感，凸显出时尚的魅力。不知道这样的穿搭你们是否喜欢呢？镜头前的杨幂给人一种很女神的感觉，浑身充满女人味十足。看到如今的杨幂，不知道刘恺威后悔了吗？